原标题：鸦片战争过后，道光得知英国女王才23岁，竟说了句让世人耻笑的话。鸦片战争过后，道光得知英国女王才23岁，竟说了句让世人耻笑的话。作为我国封建王朝的终结者，清朝曾经也在风雨中矗立300余年。从当初马踏中原的骁勇，到后来的乾隆盛世，历史长河中他们也曾留下过辉煌的足迹。然而后来他们最终还是走向了衰亡，国力的强盛让他们逐渐变得自大傲慢。在西方世界沉浸在工业革命的变革中之时，他们却挽起了闭关锁国，所以从这一刻开始就注定了他衰亡的结局。帝王们醉心权术，妄图用一个人的力量操纵整个王朝，他们将所有的心思都放在这些东西上的时候，西方的国家早已有了翻天的变化。道光20年，鸦片战争爆发，这一战揭开了中国近代屈辱的历史。可是哪怕是在鸦片战争过后，道光依旧没有感受到现在的清朝和西方列国之间的差距。在他看来，大清朝坐拥万仙河山，是泱泱大国，而英国只不过是弹丸大的地方，他如何敢与清朝抗衡？在1842年，第一次鸦片战争即将结束，清军和英军虽然还在交战，但是清军的败局之势已经凸显，节节败退的清军签下了第一个不平等的条约。然而这个时候的道光依旧自满，他甚至都不了解这个把自己打得如此溃败的英国。展开全文，他实在是想不明白英国是哪里来的勇气与上方开战。极大的好奇心让他抓了一个英国的俘虏问话。作为一个正常的帝王，在这种情况下，很显然最应该关心的是英国拥有哪些强有力的武器，他们有怎样的作战部署。然而这些道光全部忽略，他更关心英国的国土有多大，他们国家有多少人。在知道英国的面积大小与清朝的一个省份相差无几之后，道光的不屑就更加明显了。在他看来，这么点大的英国，只要自己再多派一些人就足够把他们全部踏平。但是他完全没有意识到他们武器上的差距，英国把清军打得溃不成军，依靠的从来都不是人数，而是先进的武器。刀枪棍棒如何能够与枪弹抗衡？而他的第三个问题就更无知了，询问如今的英国是谁统治的，多大的年纪。得知英国女皇只有23岁的那一刻，竟然说出了一句让世人耻笑的话。他直接笑着和周边的官员说，既然女皇这么年轻，那么就把她纳进自己的后宫作为后妃，这样一来连战都不用打了，还能化干戈为美谈。仅仅是从道光的问话中，我们就能明白当时的掌权者对着天下的大局是多么的无知与愚昧。他们的狂妄和自大就是清朝没落的根源所在。倘若在乾隆之后，大家能够意识到世界的巨变，及时跟上发展的步伐，或许清朝也不会败落得如此之快，更不会受尽屈辱。当然，或许他们已经认识到了这一点，明白变革的代价就是以封建王朝的结束为代价，王朝的统治会在变革中受到冲击，所以才早早的封闭自我，紧锁对外的大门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